如果说普罗大众迷信神鬼轮回是为了寻找精神寄托的话，那么要是一位大名鼎鼎的学界大咖公开表示自己曾遨游天堂、探险地狱、拜访三界，这就有些耐人寻味了。今天我们来聊一位史上最靠谱的灵界旅行者。我们先从这样一段话开始：在过去的20多年中，我的灵魂常常离开这个世界，离开我的肉体，前往死后的世界——灵界。这句话出自于一本叫做《灵界见闻录》的书。您一听这个开头，可能会以为是一本玄幻小说，那我们接着往下读。我靠着本身的念力，使我的灵体脱离我的肉体。在灵体脱离肉体的时候，肉体的一切感觉会迟钝消失，但灵体的感觉会清醒过来，比肉体要灵敏数十倍乃至上百倍。请问这些话的作者是谁呢？是一个通灵的巫师，还是一个跳大仙的呢？都不是。这本书的作者叫做伊曼纽尔·斯维登堡，是一个18世纪的瑞典人。1978年，英国的拍卖公司苏富比拍出了一件前所未有的物品，是一个人的头盖骨。瑞典皇家科学院出高价拍下了这个头盖骨，而这就是斯维登堡的头盖骨。瑞典王室派舰队把他的头盖骨还有遗骸运回了瑞典，安葬在了乌普萨拉大教堂。这个教堂安葬着瑞典的国王、大主教、将军以及瑞典最著名的几个学者。那么这位斯维登堡为什么能够享受这种级别的待遇呢？在晒出他的辉煌履历之前，请您长按点赞，顺便点点关注，这样以后就不会错过更多精彩的故事了。1688年，斯维登堡是含着银汤匙出生的。他出生在瑞典一个富裕的矿业家族。成人以后博学多才，他精通数学、解剖、经济，也精化学，甚至提出了星云假说。星云假说是现代宇宙学对恒星系形成的最主流的解释方法。斯维登堡的假说比康德以及拉普拉斯的星云假说还早了20年，他比爱因斯坦早300年就提出物质是能量的物理概念。他还绘制了潜艇、飞机、机枪的制作计划。他第一个提出了神经元的概念，并且用这个概念来解释神经系统的构造。要知道，100年以后，科学家才搞明白神经细胞的功能。可以毫不夸张地说，他在18世纪的欧洲人眼里是位可以和亚里士多德相媲美的科学大咖。没错，这位科学大咖就是我们今天故事的主角——灵界旅行者。之所以说他是有史以来最靠谱的，那是因为人们对于灵异体验者最常见的怀疑就是为了出名或者牟利。但是这个怀疑是完全不适用于斯维登堡的，因为他在公开谈自己的灵异体验之前就已经太有名了。他谈这方面的体验只会有损于自己的名声。他是最没有出于虚荣和名利的动机去编造故事的那种人。斯维登堡是从他55岁以后突然转向开始研究神学，并且不断发表灵异见闻的。那这个过程是怎么发生的呢？1743年，斯维登堡筹划着用自己的下半生时间写一部17卷的动物世界，这是他一直以来的梦想。为了写这部巨著，他向大学请了假，去西欧的国家旅行，希望能在这段悠闲的旅程中理清自己的思路。那时候斯维登堡刚刚来到了荷兰，夏日的荷兰很凉爽，斯维登堡也过得很惬意。但是奇怪的事情就发生了，他开始做梦，而且每一个梦境都极其真实，常常让他认为是身边发生的事。在梦中，他看到了自己的守护天使，还看到了带着圣婴的圣母，也看到了耶稣。他不光看到这些神灵，还和他们有交流沟通。这些梦境整整持续了6个月。后来他把这些梦境写入了一本叫做《梦的日记》的书里。这些梦持续不断，又身临其境，开始让他的思想产生重大的变化。他似乎触及到了一个更加真实的世界，逐渐掌握一些人们不具备的超能力。他愈发相信自己之所以看到神奇的世界，是因为有特殊使命，那就是把所看到的记录下来，再带给世人。这本《灵界见闻录》记载了他在灵界里看到的一切。书里斯维登堡描述到，他被一位引灵人带入灵界，他看到的灵界分为上中下3层，太阳的光辉贯穿着3层灵界。上层的灵界最美好，有高大的宫殿，银树上结着金黄色的果实。居住在上界的灵人们，也就是灵界居民们，穿着雪白的衣饰，过着永恒的生活。而且上界之人，他们的意识和生活的环境是相互联系的，他们可以用意念创造灵界的环境。
中下层的灵界相对差一些，像人类社会一样，这里的灵界居民们也是分区域居住在不同的社区里。但是中下层的灵界居民们的意念作用就不那么大了，也没有办法创造出环境。在这里，斯维登堡看见了一个叫卡尔的老朋友。卡尔已经居着20多年了，他和卡尔用意念进行了交流。他还看见在世间有些备受尊崇的人，在灵界里却被认为是奇奇怪怪的人，比如神父、将军这些人。接引灵解释说，那是因为灵界对人的评判标准不是看人外在的知识和能力，而是看他真实的品格和理性。一些在我们这个物质世界看来最有价值的人，当在灵界呈现出他原始之灵状态的时候，可能会被认为是毫无价值的人。最让斯维登堡惊奇的是灵界的太阳，它不像我们世界的太阳有东升西落是运动的，灵界的太阳是不动的，而且是一切灵界众生灵力和智慧的发源地。斯维登堡还说，全部的灵界，也就是广义的灵界，其实是包括灵界、精灵界和地狱这几部分的。斯维登堡这里所说的上层的灵界呢，应该就是指像基督教天堂这一类的地方，是高维的宇宙空间。那他所说的精灵界这个中层的地方又是在哪儿呢？精灵界是灵界和地狱的过渡区域，地狱在灵界之下彼此分离，是没有通道的，中间是精灵界。人死后会在精灵界停留一段时间，灵魂会从精灵界里的一条通道分别走向灵界或者是地狱。这里所说的精灵界，其实很像西藏度王经里面所说的，从人死到转生之间的那种中阴状态。关于地狱，斯维登堡表示他所看到的和我们在其他宗教丛书里看到的地狱没有太大区别，到处是苦难、丑陋，散发着恶臭。总而言之，就是一个很可怕的地方。唯一的区别之处在于，斯维登堡所说的下地狱之人，不全是因为行恶下地狱的，也不全是因为受惩罚下地狱的。他们当中很多人是自愿去地狱的，因为这些灵界之人在世的时候，也就是在我们这个物质世界生活的时候，只关心物质和肉体的需要，因此他们的心就被一层黑黑的东西所包裹。当进入过渡的精灵界状态以后，他们的原始之灵因为被黑色物质包裹，承受不了灵界阳光的光和热，就自愿来到地狱，因为地狱的火焰反而更适合他们，这个环境他们反而更习惯。斯维登堡这本书出版以后，在宗教界引起了相当的不满，因为他书中写道，自己看见许多宗教中的名人成了地狱里的人。但是更加引起轩然大波的是他的另外一本叫做《最后的审判》的书，因为他这个书中所描写的和圣经里所描写的末日审判的状态有很大的不同。他在书中说，最后的审判会发生在教会末期，但并不意味着世界的毁灭。他写道，教会末期，天国和地狱都开始失衡，进入天国的人少，要进地狱的人多，恶的力量就强过了善。当人能够找到圣言的时候，证明创世主已经降临到世间了。创世主将使善恶分离，使次序井然，并建立新的天国，也在地上建立新的信仰，这样平衡便得到了恢复。最后的审判并不意味着世界的毁灭，而是更新，人类仍将繁衍，生生不息。这大概是斯维登堡从灵界带回来的最重要的讯息了。而教会中普遍信奉的那种末日景象，是基督会踏着七彩祥云而来，死人从墓中复活，活人死人都在基督面前接受审判。那么斯维登堡所描述的末日显然和这幅景象有了相当的出入。瑞典和一些欧洲国家就开始禁止发行他的神学书籍，他的很多神学著作都是在死后才发表的。不过因为他家境富裕，所以生活上没有任何问题，而且他和瑞典王室的关系密切，也没有受到显著的打击和迫害。之所以说斯维登堡是史上最靠谱的灵界旅行者，那是因为他还有一个重要的见证人，这个人就是当时的瑞典王后埃莉诺。王后想要知道斯维登堡是不是真能自由地出入灵界，有一天就把他叫来说，我的哥哥普鲁士的威廉王子去世了，他留下了遗嘱，你能帮我去灵界问问遗嘱的内容吗？当然遗嘱的内容女王自己是知道的，她只是想拿这个问题来考一考斯维登堡。斯维登堡在众人好奇的目光下从容不迫地答应了。3个星期以后，斯维登堡再次回到了宫廷里，完整地重复了遗嘱的内容。女王惊叹不已，心服口服。斯维登堡常常去伦敦，当他在伦敦寓所的时候，经常把自己关在房间里，不吃也不喝，
也不让别人进入他的房间，时间从2天到10天不等。他这种行为其实和我们从佛教中听来的闭关修炼很相似，肉体呈现出入定的状态，灵魂离开躯体进入灵界，也不能够受到打扰。他所有这些相关资料现在都被保存在大英博物馆里。斯维登堡在他的后半生写下了14部关于神学的著作，其中最有名的一本叫《天堂的秘密》。在这本书里，他逐字逐句地解释了圣经里的许多故事，包括上帝创世、亚当与夏娃、该隐与亚伯、诺亚洪水、巴别塔等等，并且做出了理性而且令人信服的解答。在《宇宙中的生命》这本书里，他依次讲述了自己在水星、木星、火星、土星、金星、月球以及太阳系外恒星的所见所闻，与那些地方的灵体生命有对话，肯定了地外生命的存在。在斯维登堡开始研究神学以后，就出现了很多今天所说的超能力，比如遥视和预知。在和一位牧师朋友的通信当中，他明确地写下了自己的死期，而且还对牧师朋友说，在那个时间以前呢，咱俩可以见一面，相互告别。就在他预言的1772年3月29日，84岁的斯维登堡在伦敦去世，他走得十分安详。以上就是斯维登堡的大概经历。那么对于这位伟人的奇异故事以及观点，屏幕前的你是如何看的呢？这里还要多说一句，请大家务必理性看待，毕竟说到底这些观点都还未被科学证实。好了，以上就是本期内容，感谢观看，我们下回见。